哎，妹妹，把车借我用一下，我去接个朋友。接朋友啊？行，那我得跟我老公商量一下。你不是没老公吗？对呀、啊，所以没得商量。你怎么这么小气啊？我小气？你这个月借了我3次车，你每次把车送回来，我都怀疑你开我车开去耕地去了。我是开了那么一点快。你那是一点快吗？你那是飞得太低啊，哥们儿啊！你每次把车送回来，你不知道给我洗一下。我什么我？你不给我洗就算了，你连油都不给我加啊！你每次把车送回来，我开的时候我都是提心吊胆的，我生怕开不到加油站呀。你什么你啊？你上次连闯俩红灯，咋的？你是牛吗？你看那红色你就想往上冲啊？你听我给你狡辩，不是？你听我给你解释。你解释什么解释？你不用解释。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大家都是朋友，车闲着也是闲着，你还不如借给我呢。还我这样闲着，我每天也闲着，你咋不把我借去用用？把我借去用用？哎呦，你什么你不用说了，你赶紧走吧。